95后已婚未孕小夫妻在淮安老家过5一日常。今天早上吃粥，昨天包的粽子，煮的鸡蛋，还有咸鸭蛋。这个好哎，这里面腌的很好，没有添加方法，但是蛋白不是很咸。你会的吧？吃。姐。回家了。哎，今天那个海油馄饨哪样火的？海油啊，海椒那个，哎，别的往哪插？限购吗？你那个抹布呢？去后面。其实你碰到我的腿上了。一个弄了这么一把，家里面树毛太多了，要戴个口罩，到处都是毛毛。好了吗？吃午饭。这种是什么青菜？那个的，是那个叫菊花螺。菊花脑啊，菊花螺。菊花脑。这个放阴的，或者的，当时吃的就麻的，留着。走。蔫了。现在去我们这家这户，明天有人结婚。你看，长时间没有，都是有那个味。啊？我说不通风。没有人主动。那个没有人主动，是啊。你看看，可都跟新房一样。这本来就是新房子呀，这家呀新房子都没住过。你觉得这个可以吗？我觉得这可以。要这个吗？这是什么？哦，放冰块的是吧？制冰的。你可以拿，哎，可以拿着。咱这放这边也不够。那一张把陈诚弄成颜值巅峰。哪个？这个。颜色掉了。现在颜色就有点淡了。对了。甜死。对这个世界，如果你有太多的抱怨，跌倒了就不该继续往前走。为什么有没有这么的脆弱堕落？把这个料给炒一下，这藤椒油啊，咱们一会儿就用这个盆吃啊。这样又是淋饭。盖上盖子。好。呛不呛人？很呛。不要怎么。我说我做个菜，看大家都呛的，都躲得远远的。不是的，这个本身就应该是呛的。挺辣的哈。对，本身就应该是的。你看满满的一大锅。我用那个锅一下。烫吗？不烫。啊，不烫。吃饭了，看这个。
你又堵车啦，对不对呀？都堵车是吧？把车吗？或者正好的，今天我看这个很好，然后说的我说的我看，说的。